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其实像很多新手朋友们在焊接这种圆管的时候啊，尤其是像手把焊这种焊条的，焊条角度往往跟不上。咱们先来看一下焊条角度啊，这是最底下往上爬坡，角度一定要跟上。像咱们在焊接时如何变化焊条角度，咱们给大家分享两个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说咱们这个位置蹲着焊，蹲着焊的时候啊，咱们第一个是胳膊身体往上挺，这样呢角度就能跟上了。或者说咱们直着夹焊条啊，人站起来，这样变化焊条角度。其实咱们在变化焊条角度的时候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细节，就是啥呢？角度跟着往上变，但是我的眼啊也是跟着变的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干哪里我看哪里。就如同这个位置，有很多新手朋友们就说，我在管子的最下方我看不到铁水。那你想，我这样看，它是肯定看不到的，只有这样看才能看到底下的铁水。那咱们接下来呢，简单的给大家演示一下。这就是刚才给大家演示了一下焊条角度的变化，希望此视频对老铁们有所帮助。最后别忘了双击点赞。